哎，来，带一顶美女来啊啦，这个家来啊，来，哦，美女过来啊啦，来啦，我这爱水的啦，哎啦，这个家爱水搁爱耍的啦，对啦，啊，唔通做贵妇啦，逐工搁点啊过着差，啊，对不对吼？哎，哎，这花真水哦，你看哦。 啊，这里大安森林公园我头一摆，对啊，拢还袂生着，我嘛。啊，你看啊，这花的，哎，这花很漂亮。耶！儿童游乐场，大安森林公园。哎，这2号出口、4号出口拢伫这里，很近。下面哦，还有咖啡。 这样够大一点哦，这人嘛足多哦。这假日啊，对，假日要办，假日都唔同，别光做人回避。哦，恁行过，啊，我来搁去表表。哎，对对咧，后壁来这翕唔对。来，跟上才会有路道。 哎，才会入镜哦，也会抢镜头哦，耶！要跟我出来要很疯狂哦，来哦，再来，素美，哎，莫快屁呀，耶！安尼嘿啦，上镜头的。这穿的好，就出色哎，到哪里都看得到我。对呀，到哪里，这穿这爱做领队的呢。哎呀，看到这穿就知影对你啊。哎呀，很鲜艳，哎。来，看北林西好。哦，哎，这北林西贵的有够多。哎，我就视野。自然生态。哎，右边。来，往右边，往右边，往右边。 往右边，看北林溪，往这边去，北林溪这里呀。来，哇，白鹭鸶，往右边那哇，你看现在白鹭鸶好多哦。哇。哦，你看啊！哇，鱼啊，有够济。有鱼啊，有啦，啊鱼迄尾有迄哦，拢因伫食啊。哦，唔是你要钓啦。哦，这咱咧钓嘛冇食。哇，全部6万公尺。哇！我这个收到哦，哇，你杯足水的。哎，咱这个这边，这些啊，这些从这边。好，走，我们从这边走。哎，这水的哦，这水的，行。这水的哦，特别是要到找这样做啥？啊，拄啊，阮这个美女无甲翕到啦。有啦，我拄才翕到过。无啦，阮伫遮录的吼，我说袂记你吼。大安森林公园第一次来的。真的哈，你第一次哦。我第一次。我们夏天常来好不好？好 ，OK 啊。很常来这边可以泡茶哈。很棒哈。很棒哦，赞哦。来家休闲。哦，一招这个哎，哇。真正是足水。家无理解讲，小米来小米，我这个后要点招收迄个过路费，来，哦，对照过的人来，哎，500，交你，500，看这个500，哎，看这个500，啊，这较水啊，爱1000。我这爱2000，啊，这10杯较简单爱3000，好来，好来哦，爱做这，你过来后壁，好来，你进来，你来，
耶！好来，我这里哎呀，这咱这个照顾这里哈，谢谢。我来做一个咱今仔算了有欢喜无？有啦。来算了有欢喜哦。有啦。贵煮一有欢喜无？贵煮一，会忝无？算啊真忝哦。拄仔袂记你吼，我迄个，拄仔袂记迄，互你厝咧打困。无啊，我毋是爱困。哦，真忝。今仔人嘛要真侪人吼。啊，看到鱼啊！看到咩啦？看到鱼啊，要钓哟！迄台啊，迄唔台啊，敢毋是？哎呦，乌酥酥。台啊，台啊，你知？这袂食你啦，这袂食你。会软呢，内面有软。啊，我知台啊钓。台食。嘿。可以啊，冰下款哦。是哦，我叫我爸他冰好。看到鱼啊，叫我去钓鱼啊！你知唔知大款？哦，这钓起来吼会三吃。乌龟来啊！哦，你看，用煎的、煮鱼汤的，用煎的。啊，毛乌龟，毛乌龟。我前几天咱钓到飞吼。哇，来，哇，来呀，看这个。用自然生态的，用人事。对呀。我一样就可以了。傍晚的时候，大家都在这边欣赏白鹭鸶。哇，听说有30几种呢。可能白鹭鸶的话有30几种。各位外国那种。龟球啊。做最后保护。标新价很快哈。哇，那几堆诶，乌龟啊！乌龟那几堆诶。哇，表示伊这嘛繁殖真紧哦。就很适合。这里有鸟窝啊，你看，里面有宝宝哦。哦。这样这么繁殖啊，这么实践啊。这样定义了，定义。它有的是过冬嘛，叫收。过冬。来这种做鸟收。真个有鱼啊，有食有水，然后啉奶袂。哎，足好诶，有够好诶，啊，佫袂人袂甲伤害。对啊。嘿，不怕人家伤害。来这家，欣赏，赞，赞嘞。哦，来哦，跟伊小我行者来，咱来个头前。我是这鸟啊。哇，咱在绘画。汤呛无汤吃，要食鱼啊。食鱼啊。鱼啊，一只我营养够，那个是鱼啊。伊白鹭鸶会变孔雀。变孔雀。我在爬山行。小山啊，卖最大。